真漂亮。哎呀，真漂亮。嗯，哎呀。这就是小马，你知道吗？它就这么大，它年岁并不小。都往那边来了，来呀来呀，往那边来，来呀来呀，来了，全都往那边走了，全都往那边移动了，哎，都来了，欢迎来了是吧？来欢迎来了，快来吧，快来呀，别来了，你真。好好修行。仙人啊，在这个迷雾当中来修炼，才能成神。有那个景象了，我们就把它拍起来。云雾啊，特别神奇。你看，山底下还没有，就在山腰上产生的云雾，飘上去。就跟那个刚才那个角度。又不一样，张之顺仙人呐、就让我们找这个云雾，这个雾，我们呢今天呢就是
走了这么长时间，终于找到了最大的一场雾。让我们修行好了，到天上跟王母娘娘以蟠桃会来做客。看这小河的水，清的都透明，离云是最近的地儿了。仙人告诉我们，云雾中才能修炼成仙。压力泵远呢，现在呢是装修呢，盖新房子呢，现在停业呢。这个庄园呢是三个小狐狸，你看这三个小狐狸的表情都是不一样的，栩栩如生。看这个凳子，你看看这个板子，现在已经都烂成这样了，它就是很多年了。这个小鸟巢就一直在搁这儿。这个树，就像这个就是樱桃树了，就不像家里那个树。有香味儿，这就是樱桃树。那个哎呀，跑得多好，撒欢儿呢。哎呀，撅起来的漂亮。哎呀，这个也蹦起来了。哎呀，这小马，哎呀，哎呀，跑的。哎呀，美国这马真是棒，开心。我们今天过来看着这个雾啊。告诉我，要在雾中来修行。这是播种机，这也是播种的机器。你看，这是有个箱嘛，有个箱来播种。这是很古老的，很多年都不用了，车轱辘都变形了。这个树藤啊，盘到这个粮仓顶上，它这是很多年了，这个特别粗，你看都特别粗。搁的农机具，古老的板子，它就是放马呀，马在搁这里头啊，它就整的摇，整的篮子嘛。